奥菲尔的爸爸打打甜蜜的话语，每天爱的一滴。崇高的巴布达达的话语，两者的热情和肉诚都是崇高的。正是这种热情和热忱，变成了翅膀，使得你。带你进入飞翔的境界。你们有知识，当然，为了飞翔的境界，你们有知识和瑜伽的翅膀。但是在整个的时间表中。每一天，新的热情和热忱自动地浮现出来。在每一刻以及每一个行为中，以一种可见的方式。飞翔境界的基础就是你们的热情和热忱。无论是什么类型的任务，无论是做清洁，或者是刷盘子，或者是其他的普通任务，在那之中。也应该有自然的、恒定的热情和热忱。只有当你在学习知识或教其他人的时候，才有热情和热忱吗？或者是当你坐在冥想中，或者……为他人引导冥想时，才有热情和热忱呢。再或者是，只有当你忙于灵性的服务时，才有热情和热忱呢。当你从事普通的行为时，你的境界也就变得普通了，你的热情和热忱。也就变得普通了呢。那不是飞翔境界的标志。一个崇高灵魂的热情和热忱的翅膀，在飞翔的境界中，应该总是在飞翔着的。所以，巴布达达看到了所有孩子们的热情和热忱。明白了吗？
Om Shanti. Avec the signals. Om Emma. Shanti, Avya 的信息，吸收甜蜜和谦卑的美德。多大程度上你们在你们的心智中有陶醉感？相应的，在你们的行为中要有谦虚谦卑，在你们的语言中有甜蜜。通过有这样的陶醉感，将永远不会有任何的损坏。那些获得成功的，将会使他们自己有谦虚的心，谦卑会充满了甜蜜，会在每种情况中选择美德。Om Shanti, welcome to Om Shanti，Vedanta 欢迎来 Tuesday. 到 Avya 的 Parivar，今 Monday 天是Tuesday, 11号 purity Nanmana and Pavo，now we will listen 心 to 思的 Didi. 纯洁。现在我们来听 Mohini 弟弟讲课。大家有，一直在飞翔境界中有热情热忱，总是有吗？从早到晚都有的，请举手。总是有热情热忱的，那非常好，因为热情也是强大的翅膀的标志。爸爸说，保持飞翔，因为特别是在这些天，如果我们听新闻，看一些状况。那么我们的这个热情就会降低，但实际上，热情是心思的。爸爸说，你无论你做什么，无论你是洗盘子、做清洁、做食物，都应该有热情，不仅仅是我想给支持，我才有热情。而是在简单的行为瑜伽中、行动瑜伽中也要有。我发现，有平衡是很好的。如果你能够带着热情做所有的事情的话，所以我在想，热情与这个清洁、心思的清洁也是有关的。因为任何掺杂的事情有掺杂的，这个清洁呢有许多的力量，所以当我的心思是没有掺杂的时候，就会有力量，那种力量就会创造热情。我们不允许脆弱的思想浮现出来。所以，如果我们有勇气，我们也会就会有热情。有时候我们说不，我不确定，不可能，不实际。所以，有的时候这些思想会到来。有的时候可能是来自于过去的一些体验，有可能在过去你不能获得一些什么，你不能以你的方式去工作，就会那个时候呢就会有一些缺乏，
用缺乏一些什么。所以现在呢，无论什么时候，就只是想着爸爸，想着巴布达达。Shiv Baba 给予力量， Brahma Baba 呢去那样做。所以这样的专注与爸爸连接，那就被称为 Manmana Baba。 我们这样的话，就我们的电池就被充电了。当我们的电池被充电的时候，一切就会运作了。如果电池不充电的话，它就会缓慢。当任何时候，当我们发现我们的思想变得脆弱，没有任何热情的时候，就像现在我听到说你们在 Zoom 上不去中心了，那么有些人就没有那种热情要去了。但是这个爸爸的家的这个氛围会帮助我们很多。当你去到爸爸的家的时候，你会得到明晰，你会感到那种爱，那就像心思和心智一切都在这个正确的轨道上。所以热情，就只是看一下这个热情的源泉是什么啊。爸爸说每天在目的中呢，都要找到这样的要点。为什么我没有那样的热情呢？有的人说以前我都有那样的热情，但是现在呢，没有那样的热情了。那是因为缺乏勇气，变得懒惰了，有一点漫不经心了，所以它就影响到了心思，热情就减少了。我在想，在爸爸的墓里，但是我发现就像大地江皮，他总是有那么多的热情。Daddy Prakashmani 在他的年纪，但是他总是完成说我们可以完成，我们可以做。任何时间我们看着他，他都会说是的，会完成的，去做吧，完成吧他总是对我们有良好的祝愿。所以勇气，自我信任。当然我们有多么的热情，有热情爸爸说就像是有能量一样，爸爸称之为飞翔的境界。但是我们有的时候呢，这个能量呢就下降了一点，当然它也会发生的。当然呢，它也是一种习惯。对，当爸爸说从早到晚都有热情，我在看不掺杂的这个清洁的心思与热情之间的关联。有的时候是非常的深的。今天我在反思，角色和这个你的角色和演出的这个演员之间的这个差别。你被给予了一个什么样的
比如像一个主角一样的角色，你很喜欢扮演，但是你不知道如何扮演。然后呢，你要准备自己去扮演，那就成为了你的角色。这是有一点点区别的。是的，我的角色是英雄的演员，但是我如何扮演那个角色呢？我的角色是依据我的特长的。所以这是一个很美的体验，在我在想着，我喜欢非常的精微，喜欢和爸爸在一起，喜欢做很多通过心思的寂静的服务，只是充满爱给予。所以那就是角色，我在准备保持我自己盈满被充电，去扮演那个角色。在那个角色中呢，你就会将是英雄演员。那当然你的这个角色也是基于你那个，所以如果是你是一个母亲的话，你有什么期待呢？如果你有爱，如果你会使得他们有这种归属感，你细心，你的角色是这个奶奶，那么你能做什么呢？所以以这样的方式，你就和你内在的自己连接起来，但是你觉得不是很自然，但是很满足。否则那就好像你外在你在扮演什么，但是你的内在并不满足。就像是对于一个妈妈来说，她有妈母亲的samskara，有的母亲他们在工作，在那样的意识中，当他们来回到家的时候，他们又是母亲般的。所以那样的轻微的这种冲突在内在在发生。如果你觉得不自然的话，你会怎么做呢？你想要快乐，你想要满足，所以了解你自己，应用你需要的品质，就只是和爸爸在一起，你就会感到快乐和满足。所以思想中的力量是不掺杂的思想。看看心思中思想有那么多轻微的会出现，所以就没有力量，是掺就是想就只想象一下心思保持寂静安静，你内在会感受到多么的轻盈，和爸爸是多么的有连接。所以我真的喜欢这个反思练习体验，关于这个不掺杂的这个心思的。有可能呢，这个恐惧会出现，过去的体验会出现，它会那样发生，但是它为什么再次发生呢？所以掺杂的任何情况，情况的掺杂都会使得我的
心思脆弱，所以我喜欢，为什么我喜欢这个永恒境界的练习。那我会清除所有的思想，我不会就是挂在哪儿。但是呢，我必须要专注，我们的练习是从不掺杂到心思的纯洁。就想象一下，当有纯洁的时候，即使是没有罪恶，而是一种脆弱的精微的形式，所以我们必须要变得完美，还缺失什么呢？首先是这个完美中是有纯洁的，纯洁代表着任何时间都不被影响，没有任何类型的欲望。我了解自己，但是爸爸完全了解我自己，所以爸爸呢，负责，爸爸来满足，那也被称为心思的奉献。所以我们所有人都可以反思，看一看这个心思的纯洁意味着什么。其中的特点之一就是每个人都应该有的就是倾听。倾听可能有很多的含义，有的人说这样，有的人说那样。但是诚实的聆听每个人的这个体验，有时候你说你去看医生，你去某人那里，你看到什么， 你知道那个人并没有倾听你，所以你感觉不是很好。但是很真诚的我在倾听，但是我却不被影响。就想象一下，非常精微的这个纯洁会帮助我们。当有纯洁的时候，我就不会被影响。我在倾听，但是我给爸爸，我交给爸爸，因为我想着爸爸会帮助那个灵魂。因为纯洁就是力量，纯洁就是安宁，纯洁就是爱，纯洁就是快乐，纯洁带来一切的这个繁荣富足。所以我们必须要看一看这个纯洁的水平。随着我们不断增加，那就是说应该达到完全的纯洁。从过去的影响，就只是摆脱所有的一切，变得自由。就想想我们有多么的极乐，在那种纯洁的境界有多么的极乐，所以体验那样的轻盈，体验那种非常自然的安宁满足。然后从那里呢，从那里发出来的思想，你将会可以给予到其他灵魂，成为给予者。深深的深深的内在的满足纯洁。但是最重要的还是这个
性啊，这个总是愉悦的，总是微笑的。我非常喜欢总是看到其他人的特长品质，因为每个人都有一些特长，那也是一些精微的品质，就像是这个灵魂的这个自尊呢、奉献呢，这是他们的灵性的这个特长。这是这整个 与他人分享的这种感觉，为了爸爸，为了爸爸的服务，如何给予，如何分享，那所有的一切都来自于纯洁。所以我们希望有这样的体验，就只是处在那样的心思完全纯洁完美的境界。爸爸说，当没有没有灰尘的时候，你就会被这个磁铁，爸爸那个磁铁吸引，你就会感受到那种被吸引。所以 Maman Above 那就意味着心思被爸爸吸引。 Om Shanti。Om Shanti, welcome to Avyad Lichan, Adi Ratan. Being diamond. 第一个变成活生生的钻石的一位。Bab Dada 称 Adi Ratan 为真正的黄金。他们是有着特殊角色的。是神的学院的基石，是创建的工具，原本的珠宝们，阿迪拉坦，阿迪拉坦。第24章 Poli Dadiji。 Poli Dadiji 是一个特别的珠宝，他获得了恒定的不知疲倦的来自于爸爸的这个祝福。爸爸他自己在墓里中会记得达迪吉，作为这个 Puli Pandari 这个名字，就像达迪吉 Rishi， 达迪吉恒定的服务 Yagya， 从卡拉奇到马杜班。他总是保持在作为一个神的孩子的陶醉感中。他说，哇哦，我的幸运福气，哇哦，我和神住在一起，我听到，我通过这个我的耳朵听到他甜蜜的话语，通过这些眼睛我看到跟随他的每一步。哇哦，我的幸运福气啊，哇哦。在一开始 Poli Dadiji 过去常服务许多年轻的孩子，然后 Dadiji
有几年是和妈妈在一起，有一天爸爸给了他照顾爸爸的厨房的责任。自从那一天起，达迪吉用他纯洁的心履行的这个职责。达迪吉是第一个人在这个甘露时间打开厨房的那一位。他是在夜晚最后离开潘厨房的那一位。达迪吉会记得每个人的最喜欢的食物，他会以这样的一种方式去烹饪，那样的话每个人都会满足。有一次有一个特别的课程在马杜班举行，是由这个 Dadi Prakashmani 上的。 Holy Dadi 和其他的孩子在厨房里结束了他们的工作，突然有一组访问者到来。许多孩子告诉 Dadi， Holy Dadi，这个课程就要开始了，如果我们为他们所有人做饭的话，那我们就不能参加这个课程啦。那我们就不能为这个上课的人做饭啦。波利达迪对他们所有人说，看孩子们，我们永远不应该对任何爸爸的服务说 no， 不。那 means nasty， 那就是对神没有信心的那一位。我们永远不应该说不，总是要扮演 Hanji 好的这个角色。然后爸爸呢就会照顾剩下的。当给予这样的教导的时候，达迪吉的眼睛充满了爸爸的爱的眼泪水。任何人听到达迪吉都会立刻带着爱接受他的教导。 After a few days， 几天之后，当 Poly Daddy 在餐厅的时候，他听到这个道没有了，但是呢许多孩子仍然需要吃东西，所以波利达迪去厨房为每个人做 party。 当达迪在做的时候，所有的长辈达迪都来访问爸爸的厨房。达迪 Prakashmani 吉，达迪古扎吉，达迪江吉吉，达迪伊舒吉 ，Letchu 达迪和其他的姐妹。达迪 Prakashmani 问 Poly 达迪 ，Poly， 你在做什么呀 ？Poly 达迪说，达迪吉，没有米了。所以我在给每个人做咖喱。听到这个呢，所有的咖喱都一起来开始做饭做吃的。 Prakashmani Daddy 在搅这个咖喱确实这是戏剧中最美的一个场景之一，每个人都来跑着来观看这个有爱的这个场景。所有的 daddy 都一起做饭，
并且和 Daddy, Polly Daddy 一起吃。这就是我们的 Daddy 之间彼此的爱，以及对爸爸的绝缘的爱。爸爸会每天来看这个厨房两次，每次他来的时候，他会把他的手放在 Polly Daddy 的手上啊头上，并给予他祝福，说：“哇，孩子，希望你保持不朽，你是这个学院的不朽的光。”Baba, 即使是在1月18日，爸爸都会来到厨房中看 Polly Daddy 说：“我的 Polly 孩子，今天与我见面吧，与你满满用你满满的心，爸爸总是和你在一起。Wow, my Polly 孩子，我的 Polly 孩子。”Daddy 总是会说：“我亲爱的爸爸的孩子们呢，总是要记得两样事情。第一，永远不要从任何人那里得到任何人的服务，要你要自己做，把你的每根骨头都给予这个学院。第二，不要给任何人制造痛苦，要确保每个人都对你满意，带着一颗干净的天真的心的这一位，像莲花一样纯洁。”这就是我们的 Polly Daddy。Ratan 仍然是工具们。Wonderful Sahitya, Sahitya 姐妹和 Krishna 姐妹，欢迎天使们。Om Shanti Mohini Didi. Om Shanti Mohini Didi. Om Shanti Bhumi Didi. Om Shanti 天使的家庭，我希望你们都有奇妙的体验，积累来自于爸爸的许多的力量，处在慢慢的 Pop 的境界中。今天，Sahitya 姐妹和我们在一起，分享他的体验。Om Shanti 姐妹 ，Om Shanti。The homework that I was given was 我被给予的这个家庭作业是心思的清洁。我一得到这个作业呢，我就在想纯洁，没有浪费的思想，一整天都没有。我体验到的是
昨天晚上我写了我的检查表的时候，我在睡觉前和爸爸待了十分钟。我总是在甘露时间的时候，以及在这个睡觉前把我所有的弱点给爸爸。在晚上这样做呢，会在早晨帮助到我。我把一整天中所有的这个弱点，蒙黑尼里讲的精微的罪恶都给爸爸。无论是我们伤害到了某人，在我睡觉前我都要把他们给爸爸。这就是叫做清洁潜意识，它会帮助我准备在第二天的甘露冥想有很好的体验。那么在甘露冥想，我对爸爸说，今天我观想到我整天都会经历什么，我整天呢都会有纯洁的思想，我不想要有任何浪费的思想，我想一直和你在一起。在甘露冥想之后呢，我用一小时保持寂静，然后呢我读母里开始工作，找工作。我的工作是9点到5点，在这个我的工作中我有很多这个会议。在一天中有很多事情的发生都不是按照我们的计划的，那我们怎么使得我们的这个心思保持稳定在爸爸的思念中呢？我能够完成所有的工作又没有障碍。在那个时候我把我所有的心思奉献给爸爸，说爸爸你照顾负责，我不想有浪费的思想。爸爸就给我一个思想说，这是戏剧，每个演员都在精确地演出他们的角色，我们必须微笑着说哇哦爸爸，享受戏剧。那就出现在我的头脑中，那样我就不让任何的浪费思想出现在我的心思中，不在任何情况中创造束缚。这样呢我就继续工作，这是我有的一个很充满力量的体验。爸爸在一整天都帮助，正确的目的的要点就会出现在心思中，那么就不会有任何的不纯洁的思想。那是我今天的体验，这是我们的普遍的情况，因为我们都工作。About to come, your irritation is about to come, but you have to switch your thought right away. If not, you get. 有时候思想中有一些犹豫会到来，所以应该立马的画上句号，就会想着戏剧，爸爸是导演，每个角色都在完美的演出他们的角色，所以就使得我能够画上句号，不要有浪费思想。这真的是非常有力量的思想。So this week I've been following. 这周呢，我在跟随妈妈那爸的系列，有的触动到了我。大弟弟弟分享大弟 Junkie， 说 Muli 是爸爸的带着爱的信，要写下要点。爸爸大弟 Junkie 总是说，如果我写下这些要点并且搅拌用于服务，我就会得到成功。如果
我读穆里写下这些要点。因为爸爸触动每个人的要点不一样，那么你就写下那个要点，一整天都搅拌。还有来分享的 Daddy Prakashmani， 他说作为一个工具意识，谦卑的、柔和的讲话的，我发现这种作为工具的意识，它会帮助我清洁心思。如果我的心思充满了不纯洁的思想，我所以就马上开始，无论是在工作中和 Brahmin 家庭中，我都想确保我们的心思，我的心思是干净的，我能够捕捉到爸爸的思想和力量，能够帮助他人。所以每次当我和其他灵魂连接的时候，联系的时候，我都确保不会有不纯洁的思想。爸爸在上次的穆里中说，如果我们把我们的思想和爸爸的思想混淆了，我们就没有洁净的心思了。无论摩黑尼弟弟给其他人分享了什么珍宝，帮助我体验的其中之一是，在睡觉之前清洁心思，就像是你在为这个爸爸这个外科医生做准备。所以心思是清洁干净的，没有任何的弱点，才能够捕捉到爸爸的这个触动。Would you like to read tomorrow's homework? Sure. 你可以读一下明天的家庭作业吗？Man above. 心思的纯洁。通过在你的心思中有纯洁，你会恒定的体验到是安宁和快乐的化身，也能够使其他人体验到快乐和安宁的收获成就。所以恒定的检查，没有任何类型的困惑变成一个障碍，使你不能够获得安宁和快乐。巴巴达的指引，对心思的指引是慢慢的把，把你的心思专注于我，把它用于世界服务。Man mana bhava. Man mana bhava. Purity of the mind. 心思的纯洁。By having purity in your mind. 通过在你的心思中有纯洁，你会持续的体验到作为一个安宁和快乐的化身。And enable others to experience. 并使得其他人体验到安宁和快乐的收获成就。So constantly check. 所以恒定的持续的检查，没有任何类型的困惑变成一个障碍，
你不能获得安宁和快乐。Bab Dada's direction. Bab Dada 的指引是，对心思的指引是 Man Manapab。Focus your mind on me. 把你的心思专注于我。把它用于世界服务。Man mana bhava.मन की पवित्रता मनसा में पवित्रता होने से सदा सुख स्वरूप शांत स्वरूप की अनुभूति होंगीऔर दूसरों को भी सुख शांति की प्राप्ति का अनुभव कराएंगे तो हर समय यह चेक करो कि किसी भी प्रकार कीUlchan, sukh aur shanti ki prapti mein vighna roop to nahi banti hai. Man ke prati.बाप दादा का डायरेक्शन है मन मना भव मन को मेरे में लगाओ वा विश्व सेवा में लगाओ